有没有发现，自从更新了 iOS 18之后，手机超级容易发热的？我跟你讲，这3招你试试看，说不定可以改善。第一个，打开你的手机，找到 Siri， 再往下滑找到一个轻巧 App， 点进去之后，从 App 学习把它关闭，这样子 Siri 就不会在后台一直学习你使用 APP 的各种习惯，进而导致耗电。再来，一般打开背景 App， 重新整理，点进去，上方一定要记得给它按关闭，这样子这些 App 就不会在后台一直工作，浪费你手机的电量，而且这样关闭是不会影响你手机的推播的哦。最后，进到隐私权与安全性，找到定位服务，把你不想要定位的 App 通通把它关闭，这样子这些 App 就不会在后台一直频繁的去更新你的未知讯息啦。最后，我推荐这些 iPhone 机型通通不要更新18，不然一定后悔。你更新了 iOS 18系统之后，有没有遇到什么样的问题？底下留言告诉我。关注速度王，买机修机，帮你忙。